地震局日前举办了智慧地震医化服务成果发表会以及专业论坛活动，是由市府和中研院、内政部、中央大学太空遥测中心共同合作，运用了 VR 以及 3D 科技提供便利的新服务，让桃园往智慧城市迈进一大步。台湾在日治时代就进行了地级图的测量，使用频繁，年代久远，加上纸张容易受潮，造成不少的误差。现在透过地级重测以及卫星定位 GPS 系统，将地级数值化，并且配合都市计划的装界定位，让地级图变得相当精确，避免纷争。是由我们的地震局跟我们中央的内政部，还有我们的测绘中心，太空遥测中心合作。用这个新的 3D 科技跟这个 VR 的科技提出了很多地震新的服务。那 GPS 的发展越来越快，那这个虚拟实境的技术也越来越快，所以我想地震从很枯燥很无聊，到现在可能会变得非常好玩。这次展区分为互动体验区与导览服务区。互动体验区运用 VR 技术，让民众体验测量以及 3D 航拍影像的知识以及应用；而导览服务区则是运用卫星航拍资料、桃园百年历史地图、EGNSS 即时动态定位系统以及最新的虚拟实境科技等等，作为展示的重点，让民众了解以及体验。这个 VR 技术，我们桃园市政府已经决定好，我们的 VR 的这个 center 也要设置起来。我们未来的导览很多都用 VR 导览。这个如果台湾灯会可以用 VR 导览的话，也会很精彩。现在地景艺术节也是一样。那我们会结合像 Google 的街景服务，那么在这个民众可以来了解怎么测量、怎么航拍。那个如果你还没有做过模拟机的话，先用 VR 试试看。发展新科技的重点是希望透过政府的智慧治理，让人民了解政府资讯的全貌。桃园以往的管线资料都是 2D 图资，无法辨识深度或高度，导致施工经常挖断管线，造成民众困扰。未来透过 3D 图资的建制，让管线工程在维修、养护等方面能进行得更加顺利。桃园董宇飞市府采访报道。